哎呦我的妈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
谢谢啊。有人。妈我！哎呦我的妈！看我来！看我来！哎呦，我都不碎了！哎呀！
哎呦，去俩胡子去了！我跟你说，弟兄们，咱今天在为一个梦魇挑战之农村自制版跳远。哎呦，看见咱几道杠了吗？啊，每条杠都有对应的奖励或者是惩罚。咱每人2次机会，有本事18，这可有难度啊！我先给你打样。我跟你说，咱以头为界哈。来。谁家有你梦想？哎呀！哎呀！我的乖乖，这不都拿我使？哎呀！大姨子，我再为我的新娘梦再试两下啊！来了！懂了吧？哎呀！我选前后加急。俺俩凑进去了。哎，是啊，你也认定我。哎呀！哎呀！来，上谁鸟？没啥难的。哎呦！啊，凭本事说话，我跟你讲啊！哎呦！哎呦！你傻住！你还上谁鸟了？哎呦！吃疼了啊！来啊！哎呦！哎呦，这哪有上啊！哎呀，换我了，出来！哎呀，你看这一个背的跟狼似的。我总结了一个经验，他俩都忒快了。对呀，得慢慢的。对呀，看过来，来呀，你咋来了？就是最近种蒜嘛，资金压力有点大，看你这看着过，都说了给你。哎呀，最近我手头也不宽裕，如果你真的需要周转的话，我给你个建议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机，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心机，点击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万，等下个月发工资还了就行了。你试试。行，我试试。你玩会吧？我不玩，你玩吧。来，哎呦，你注意点。这大哥，脑瓜本儿。哎呀，俺前后加急有他慌。我还一次机会了。又帮我吗？哎呀，厉害！好，不用您的，新疆我确定了。出发！来呀！哎呦，让我可不了嘴呀！哎呀！看这一个背，这场景似曾相识。你这个老皮型，还有他一个脸杀，这仨花了多少钱？看我的造化，大美新娘等我，去吧，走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去了，我都来去了。看我的造化，大美新娘等我。这脸上不管用了。哎呦，再管还老弟啊！看我再给我个绝招，看见？不知道新娘走了。哎呦，我要！哎呦，上来了！不是，你咋都上来了？来吧，肩包锤，看看肩抬去。来，锤！去吧，我下去。啊！我的乖。有人。李九。
蝙蝠！哎呦！还是蝙蝠！噜噜，是吧？噜噜噜噜。师傅，哎呦，蝙蝠！不对，师傅，嘿，这位啊，哎，可以。哎呦，是噜噜吧？你手法我都给看过了，我得换一遍。哎呦，师傅，师傅，对了，你有处。对了，对了，伟哥，哎呀，我知道他俩肯定都是你。哦，蝙蝠！呀！哦，露露！哎呀！哎呦！这个！哎呦！哎呦！卷包吧！哎呦！过来！